没这环境吗？我没准备。可以有啊，你又会唱啊，给大伙唱两句也是好的。我唱什么呀？你那个单曲啊，你们大伙想听什么呀？没听见啊？什么？两两啊！不唱不唱不唱！两两两两，他就是他，他就是他，啊，就他就是我了，就是他了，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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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了。这是你搁那儿的托是吧？来吧，桃叶儿尖上尖，柳叶儿就遮满了天，在七位的这个明啊公，细听我来言啊，此事哎，出在了京西蓝靛厂啊，蓝靛厂火器儿有一个宋老三。楚庄王有道是人正，四境安静少风江，贺功臣设下了太平宴，君臣欢聚饮琼浆，直到在黄昏星月降，秉烛辉煌照殿堂。来吧，许娘娘，许娘娘进酒宴台上，忽然间狂风吹灭烛光，小将唐娇饮酒过量，他顺手牵袖放轻狂，顺手牵袖放轻狂，许娘娘自应进小将，顿步一言走双方，双方一合大会合去，千杯中酒邀你烛光，来在合影会上放小将，我是知心为孙上，到后来双方大正在宾席上，那方就成你后来合影娘，不是你把孩娘怎的小将保朝纲，天怕苦心要是只是一样，我的老黄母可以好，就等这句了啊，谢谢各位啊。从来不叫天手打着灯笼走进房中，尊声相公安歇睡吧您内，明日清晨早为见点聪明啊，那功名好比不平的水，太平年啊，美貌的娇妻火化兵，年太平啊，不该拦截宿就在普救寺中，来只在火化用，我们那个两相逢，这也是那个前世前因安排定，太平年哪，说话之间桥楼起了更，年太平次日清晨八马上啊，敲霜啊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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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
然飞泪千行啊！劲风吹得树叶沙啦啦响啊！眼前铁马响叮当啊！香啊！四方金印在我胸前挂呀！三杯御酒伴君郎啊！两匹快马他来回跑啊！一乘花轿接的新娘啊，好难唱的这叫西厢记啊，远队阖家欢乐福寿绵长啊。今晚的演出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